我是苦口婆心的跟大伙儿去说啊，有些东西不要你等到着急用了啊，或者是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才想着去买。你看我这台车放到这个位置上，经常会有人在这车上去照相，或者抱孩子在那玩，或者是有人过来看看，这些东西都无所谓的。但是如果说有人恶意的去想对你这台车做一些什么手脚，比如说偷点东西，比如说去破坏一下，到那时候你想找是谁做的这个事儿，你可不一定能找得到。物业呢是有监控，可是物业的监控你能随时随地去查看吗？他又不能随时随地的去通知你，并且呢，那物业监控它也有盲区啊。给你们看一下我这台车停放到这个位置上啊，我的监控器在这儿，它是一个4G 免插线的一个监控器，并且它的待机时间非常的长。那给你们看一下我的这个视频啊，在我的这个区域里边是基本上不会出现人的。那它如果出现的话，它只能是在这个位置上。你看，如果说它靠近我的车，咱们都可以看得到的。那出现人和移动物体的频率比较低，那摄像头的待机时间自然它就很长。我的这个机器呢，设置的是有人形物体或者是移动物体的时候，它才去工作。那正常来讲的话，它是休眠状态。那咱们安装这种东西啊，其实就是有备无患啊，因为我刚才说过了，你不要等到你真需要它的时候，你再去买它，那时候就已经晚了。来给你们看一下我捕捉到的监控画面啊，这个里边有4个，这是我刚才拍视频的时候。还有这一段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去看看昨天的啊，你看昨天有个大爷在做卫生啊，基本上这个大爷每天我都能看得到他。那他做卫生这一个东西就在这儿啊，所以他每天都会出现在这个区域。只要他出现，机器呢就会工作的。那给你们看一看车友给我反馈的一些视频都有什么啊？这儿有一个车友，他用咱们的这个机器去拍的这个视频，那这个视频呢也是机器自己捕捉到的啊。我刚才说过了，有移动物体或者是说人形物体的时候，它就会去工作的。那天他问我，他说南哥，他是不是想偷我的卡钱？啊，这是另外的一个画面。我看到这个画面之后呢，我跟这位车友说，我说你尽量把机器调到一个能照人越少越好的一个角度上。你比如说像我这个机器放到这个位置上，那能照射的区域就只有这个位置上。多余的区域它都照不着的，因为这是过道嘛，所以你把这个角度如果调到能照射到这边的话，就基本上每天走人、每天过人或者有移动物体的时候，它都会去工作的。那这样的话就会去影响这个机器的这个待机时间。像我这台机器照射的这个区域呢，基本上每天耗电也就是2%啊。我把这机器放到这儿了，大伙儿能看到吧？那为什么我要去推荐它呢？首先一点，它是不需要接线的。它下面有一个充电口，这充电口呢也是防水的，咱们出门在外也能用啊。我长途摩旅的时候都会带着这个机器。那并且呢，它后边是磁吸的，你随便找一个金属物体就可以吸上去的。那如果说你想吸到这个墙上的话，它里边也会有配件。机器咱们拿回去之后呢，只需要跟你的手机做一个连接啊，激活这台机器，并且把你的内存卡做一个格式化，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这个就是我今天给你们推荐的一个神谋的4G 免流量、免接线的一个摄像头。有需要下方链接，你们自己拍，关注我，推荐你们更实用的。